老王在百花商场买了一台窗式空调，不管怎么调试，这台空调就是不制冷。安装人员担心这样会把商场的牌子搞砸，便急忙给总经理去店说明了情况。总经理问了客户的详细住址后说：“你不要离开客户家，我一会儿就到。”30分钟后，一辆面包车停到老王家的楼下。面包车前面的玻璃窗下挂着一条黄漆还未干的红色布幅，上面写着"向顾客发奖"5个大字。车上放着欢快的音乐。总经理和2名迎宾小姐抬了部新空调下了车，装空调的纸箱上放了一个大红纸包。总经理握着老王的手说：“我今天特来向你表示祝贺，祝贺你获得我们商场里的第1个大奖。”老王莫名其妙地说：“我买了你们的次品，怎么会获奖呢？”总经理说：“我们商场内部有一条规定，哪位顾客从我们商场买到假货次品，我们除原价退换外，再另外奖励给5000元。可商场开业以来一直没有遇到这种情况，今天你是我们商场的第1个领奖者。”他把5000元的大红纸包交给了老王。这件事儿在当地产生了强烈的反响，百花商场在人们的心目中信誉更高了，生意更红火了。其实百花商场根本就没有这一条规定，只不过是空调出了问题后，总经理随机应变，及时采取的补救措施。营销就是如此简单，一书中说道，做营销不仅要懂得维持良好的口碑，也要懂得随机应变。在营销过程中，各种情况都会随时出现，这就需要营销人员具备良好的心理素质，一方面更要有临场应对的能力，这样才能化不利为有利，更好地解决当下的难题。你认同吗？认同的关注点赞。